是一种选择，也是一种承诺。啊，只要我们心相随，不在乎别人说什么对与错。啊，爱是一种选择，也是一种承诺。啊，只要我们心相随，不在乎别人说什么对与错。不知你是否记得，我们都曾苦苦等待过，有过迷茫，也曾有过困惑，因为那是年轻，不知道是对是错。就在那儿吗？怎么从来不见你去那玩啊？我爸爸不许我去。嗯，那为什么？我也不知道，可能是怕我影响我妈工作呗。喂，哎，东东，我现在开车已经不画龙了，能走直线了。哼，那好啊，那你就大胆的往前走吧。好吧。哎，东东，我晚上要晚点回去，趁他不在，我多练一会儿，明天啊就能上路了。我看你现在是上正道了。嗯，还不行呢。东东，我不再跟你聊了，我该上班了，再见。那好啊，你老婆处处找你别扭，生活还处处找我别扭呢。行了行了，我的韩大处长，以后呢就请你不要给我打电话，做你的电话情人呢我不愿意了，我烦了。不要脸情人。
想我呀？你要是真想我，就买一盘电话速冲肠的袋子听吧。哎呀，牧人，哎呀，对不起，对不起啊！哎，哟，我还以为是啊，六点呢。哎呦，你放心吧，你的梦中情人呐，我保证给你约去。怎么叫给我约呢？请方小玉吃饭，那不是为了你啊？嘿，打算给我出多少血呀？大富豪海鲜酒家怎么样？估计咱们仨3000块钱是拿不下来的。那等着到了晚上，我就知道你是不是为了我了。真的是为了你。要不咱们这么着吧，咱们待会儿在门口见。我发誓，真的不是为了方小玉，啊？你刚才给谁打电话呢？吓死我了！你又来这套，不定期突击检查是吧？讨厌！你少跟我打岔，我刚才在外边可全听见了。谁叫方小玉？你有完没完呢？我这是跟你在揽客户呢，还让不让人做生意了？哟，我的大宝贝儿，真生气了。这样吧，亲一亲，今儿的事儿就算完了。啊，那开着门呐。开着门怎么了？再说咱们俩可是明媒正娶，又不是偷情养汉，信不信？亲不亲？牧人，咱俩一半天也见不着个面儿，还怪想得慌的。这不，我一逮着空啊，就过来瞅瞅你，顺便跟你说两句话。牧人，我现在越来越怀念咱俩以前的日子了。那会儿我的生意还没盘大，你还在一个心眼的爬你的格子。每天你在灯下铺开稿纸一坐，我就往旁边这么一呆，拖着下巴看着你对着稿纸发愁。你那模样别提多迷人了，从头到脚都透着一股子文化。哎，可谁知到后来你又不写了，非要出来弄这个光楼耙子见不着兔子的广告公司。我写得下去吗？啊，你往旁边那么一呆，哎，弄得我后脊梁直冒冷气儿，那还不说，没2分钟你就打呼噜了。人家邻居说咱们家装了台2000马力的发动机。算了算了，咱们不谈这些陈芝麻烂谷子的事儿，好不好？你还有事没事？没事，给咱儿子交学费去啊！我这还有事忙着呢啊！德行，不能没事吗？现在立马就有局长候着我呢。你说咱俩这夫妻做的哈，儿子送到寄宿学校，白天咱俩一个比一个忙，晚上在床上也只能照个面，累得俩人跟死猪似的。哎，算了，我颠了啊。哎，你可给我乖乖的。哎，好。
待会儿再来接我啊。好的。哎呦，红蝶，你早到了啊。那位方小玉呢？啊，怎么了？都急成这样了。这急还不是为了你吗？呵，还喷了香水啊，就怕捧把鲜花了。别那么说了好不好啊。你呀、啊、我请你们吃饭，那还不是为了我自己呀、啊？啊！哎，生意谈成了，给我多少回扣？哦，你的胃口可够大的呀！啊，合着我除了把你弄进我的公司以外，还得给你提成啊？那是，我的胃口小了，怎么能支撑得起我这单身贵族的生活呢？哎呀，哎，我可跟你说啊，待会儿啊，你掏钱结账。请客的可是我，你可记住了，别说漏了。那我不成了你的钱包了吗？反正你个劳动妇女有的是钱吗？哎，单间定了吗？哦，早定好了。这方小玉怎么还不露面啊？啊？哎，来了来了。哪儿啊？哎呀，那不那儿吗？妈，那不是个男的吗？哎呀，张副经理您好。红蝶小姐，说句心里话，我至今都不敢相信这是真的。你打电话要请我出来吃饭，而且还是这么高档的地方，你看让一个小姐破费，实在是不好意思啊。哎呀，张副经理，你就放心吧，我的钱包啊鼓得很呢。啊，红蝶，你这是？哟，哎呀，来来来来来，张总，你看我净不说话了。我来介绍一下，这位呀、啊，就是木子广告公司的总经理李木仁先生。啊，张经理，我跟你说啊，他呀还是个有名的大作家，写了好多好多作品。你看像什么？哎呀，我也记不清了。张副经理，今天他找我有事儿，我就顺便把他带到这儿来了。你不会介意吧？啊，不介意，不介意，不介意。哎，李总啊，别在那傻站着呀，快见过我们达威公司的张经理啊，快认识一下呀、啊哦，张副经理。幸会。哎，张经理呀、啊，你说呀，这事怎么这么巧啊？李总啊，他老是说我这个人呐、啊，活动能力强，交往广泛，想托我帮他的公司啊承接点广告。这不，我一想，张经理啊，您这公司大呀，气派也大呀，是不是啊？公司刚成立，也需要打广告啊。啊，张总，这点小事啊，我想，啊，张总啊，不会驳我面子吧？哎，红蝶小姐的话见外了。我们公司啊，现在正忙着寻找广告公司进行那个产品的 CI 设计和整体包装宣传的。正好呢，有幸认识李总啊！哎呀，这太好了！你看，咱们这顿饭还没吃呢，你们的生意就快谈成了。张总啊，这样吧，咱们呢还是边吃边聊，对吧？哎呦，人家李总啊，在这儿眼巴巴的等您好长时间了。哎，张总啊，往后啊，出来见女士。也要学着点人家李总，把这身上呢也喷点香水什么的，是不是？下次一定张总啊，你先让那个领妹小姐先领你进去，我和红蝶小姐有话说，你先进去。好，先去。哎，你等等。干嘛？你这是拿我涮着玩呢？嘿，咱谁涮谁呀？啊，想通过我认识方小玉。你也不看看我是谁，能将你给涮了？好。哦，你打扮的花枝招展的，到了这是我掏钱你请客，啊，你请男人吃饭，那我就不说了，啊，到了成了，我求你帮忙了。你当时不是口口声声说，这一切不都是为了我？你要是真为了我，你就应该知道，这个张副经理比方小玉可有用。是不是啊？
看样子你是不大想进去了。李牧人，我可告诉你，你要是不怕你老婆呀知道咱们俩的事儿，今天呢你就不用承担我的钱包了。你们俩怎么不开灯啊？啊！我再报道一次，我已经会超车了。实际上是自行车。外面的世界很精彩，冯潇的世界更精彩，对吗？你今天是怎么了？你说怎么了？哼，你的丈夫窝囊没本事。我以为我提了处长以后上面的公司给配车，没想到全泡汤了。现在你是在冯潇那儿圆了你的驾车梦，对吗？过两天还给你配车。莫非你是想我的可意坐到冯潇给你配的车里去吗？我告诉你方小玉，以后你再和冯潇练车少到可意的学校门口招摇过市。你想练车找个没人的地方，想怎么练就怎么练，以后也别给我打电话，省得我心烦。妈妈，我告诉你，爸爸罢工了。我现在才知道你们吵架都是为了那个姓冯的叔叔。可以有很多事情你还不懂。我懂，爸爸小心眼儿。妈妈，其实我觉得你学车挺好的，将来你有了车，爸爸不坐你的，我坐。妈妈谢谢你。妈妈，以后记住，爸爸心情不好的时候我表面上向着他，实际上我心里一直向着你。妈妈记住了。女儿，来帮妈妈摘菜。上班倒是放松了，进家门又要绷上了。我说你一大早上起来在这抽什么风？你没看见我正在想当年吗？哼，哎呀，你可真是啊，工作环境变了，这一天一个发型，一天一套衣服，现在又要保持体型，你给谁看？当然是给欣赏我的人看了。我告诉你啊，我可没准备早餐，我可以到外面吃去。不吃就不吃。妈，听说你是主管，你管几个人呢？就一个人还管不好呢。妈妈想给冯叔叔反映吧，又怕他凶，说我没带好部下，可是不说呢，那位可气的部下都两天没来上班了。你说妈妈该怎么办啊？妈妈，你这些话应该跟爸爸去说，怎么改跟我说呢？爸爸说他不愿意再充当我的对讲机了，妈妈周围也没个合适的人说了。妈妈，你猜女人死的时候最后不动的是身体哪个部位？妈妈如今可没有脑子猜你那些脑筋急转弯问题。阿妈，这不是脑筋急转弯，你猜吗？就猜这一回嘛。好吧，身体什么部位最后不动了？当然是心脏了。哦，不对，医学上认定死亡是脑坏死。我知道你就猜不出来，告诉你吧，舌头。舌头。啊，
可依，你是在挖苦妈妈爱唠叨，对不对？你看我不？我不敢喽。看你在捉弄妈妈，快说，快说，谁教你的啊？我们班的男同学。这个谜语本来是说女人爱搬弄是非，让我用在爱唠叨的妈妈身上了。妈妈，看你刚才那样，简直笑死我了。妈妈，你生气啦？这小心眼儿。可依，我问你，妈妈现在是不是变得爱唠叨了？嗯，反正比以前话多。每天晚上我都听你跟爸爸在那儿嘀嘀咕咕的。可依，你也烦我了，对吗？妈妈如今在外面做事，每天受气受委屈，每个人替我分忧，连个听我倒苦水的人都没有。妈妈，我以后不烦你了，爸爸不听你的，我听。好，上学去吧，妈妈下班晚，你自己放学回家的路上要当心，听见了？去吧。妈妈再见。哎，再见。惦记着你呢，回来跟咱们混吧啊！做你的梦去。Addiction, it fascinates like science fiction. You wanna joyride, the tempo ain't slow. Everybody knows that you got to go. All surrounded by musical notes. The mighty dance floor becomes a road. We gotta get away, gotta disappear. 3, 2, 1, I'm outta here. We gotta get away, gotta disappear.小钱，那小姐，一晚上挣两三千吧。哎，你怎么，你有生意啊？拉我去挣啊！您可别吓着我。易凤香，心里不是只有那个老狐狸精没我吗？我呀，这就去挣男人的钱，给你瞧瞧。你有没有生意啊？刘小姐，你可别吓着我，给您钱，你下车吧。是啊，他的心比山高，命比纸薄，按说呢就是拿800都比我们两口子合起来的补贴还多。早听林子说你们在一起，不管怎么说，从前咱也算半个街坊不是。玉儿，往后你还是对他多管教管教好吗？玉儿，瞧你说的，小玉。往后啊你就多费心管管他。是啊。
你总算是疯回来了。哼，林子，你看你玉儿姐在这等你一个多小时了。哦，没事的。你来干什么？我不已经辞职了吗？正合你意。哎，你给我站住！你说的这是人话吗？啊？叔叔，司礼，我见你好几天没来公司上班，我就到人事那儿打听你家住址，就过来了，挺冒昧的。啊，是这样，你那天走以后啊，我找会计问了一下，他说确实是把你的工资发错了。错了？怎么错了？啊，把你的1000块钱呢，发到我头上了。我等你回来啊，就是想把钱还给你。另外，请你明天去公司上班。你看清楚了吧？啊？哼，你看看人玉儿是怎么待你的，啊？你再看看你自己，你是啊，玉儿进门把事儿啊跟我们这么一说呀，我跟你爸这心里头怪不落忍的。就是，你人长大了，往后就别总使性子了啊！你让我们少操点心行不行啊？啊，快收下吧。这是你劳动所得，有什么不好意思的？这件事儿就算过去了，明天回单位上班，不要跟别人说，也不要去问会计。咱们可是宣布过一条公司纪律啊。明天见。哎，玉儿，那我走了。你不再坐会儿啊？哎呀，不了，你看你这，你先别走。我问你，我又跟你吵，又跟你闹，你该巴不得赶我走才对。就算这工资发错了，责任也不在你头上，你干嘛特意跑过来请我回去上班？你这是为什么？我明白了，你是怕肖哥明天回来见不着我，怪罪下来你吃不消是不是？就算是吧，那我走了。哎，你看你跑一趟也没吃饭。是啊，没事儿。哎，明儿来啊！有空来玩啊！有空来啊！哎，好，慢走。公司有什么变化？有件事我不知道该不该说。就是关于陈小姐的。林子，怎么了？把钥匙给我，我来开吧。哦，咱们车上说。好。你好，冯总。冯总你好。肖哥，你什么时候回来的呀？哎，好不好玩啊？林子，跟我来一下。方主管早。啊，张副经理早上好。哎呦，你这是？我还没吃早饭呢。啊，你大概还不知道吧，冯总回来以后
听说陈思林在公司大闹工资的事儿啊，就把他给开除了。什么？这可是真的？哎，你没看到吗？他的东西都拿走了。我说啊，你压根儿就不该把他陈思林请回来，你这不是明摆着自己找罪受吗？这个陈思林呢，哼，仗着自己从前和冯总是邻居，不知天高地厚，整天吵吵闹闹的，素质也太低了。这公司上下对他可都是议论纷纷的，哼，哎，这样倒好，走了你就彻底省心了。啊，张副经理，冯总来了吗？哦，来了。我昨天还看见陈思林，也不知道跟他说了你些什么。陈思林哭哭啼啼的跑出去了，冯总啊还到处找你呢。哦，我到他的办公室去了啊。进来，冯总，听说你找我？对，我找你是想问个问题。我给你的权利，你为什么不敢使用？冯总，我觉得你不该这么对待思林。笑话！我给你的权利你不使用，我把他开除了，说明你这个总管失职了，懂不懂？他把公司的财政纪律当成儿戏，搞得公司沸沸扬扬的，人人都在议论，说你把他请回来是怕我回来责备你。我问你，你是不是出于这种心理才把他请回来的？你是不是打算每个月都把工资分给他来维持你和他的关系呢？当然不是了，我一直还想问你个明白，是不是你多扣了他的工资给了我？是又怎么样？你不是一个人在干两个人的活吗？你真不应该这么做，你这样做对他太不公平了。其实他现在已经慢慢改好了。改好了？我看他是改得了初一，改不了十五。他把公司里所有人对他的忍让都当成了怕的。啊，对了，这1000块钱你拿回去吧，这事儿就算完了。我要是不开除他，公司里的人都会看我的笑话的。难道你开除他不说，你还把这1000块钱拿回来了？哎呀，根本就不是你想的那么回事儿。我本来扣他1000块钱是要给他做学费的，送他到广播学院旁听进修学习，可我还没有来得及告诉他，这事就发生了。原来事情是这样，那他知道事情的原委吗？现在知道了有什么用啊？这孩子太不够争气了。哎，行，就这样吧，我还有事呢。这1000块钱你先拿上，里外里等于还是你的那1000块钱。对不起，这钱我不能拿。为什么？本来我以为你把扣他的钱给了我，我想我还给他就是了。现在看来事情不是这样，那这钱我就更不能拿了。一个月3000块钱太多了，我真的不值那么多。方小月，你是不是还在跟我赌气？我不是在赌气，说心里话，我真是这么想的。那天我看到了这么多钱，我都懵了。那你原来在单位一个月拿多少钱？全加上
700多吧。啊，这也难怪。那我问问你，你自个儿觉得你自个儿值多少钱？我一个月下来能拿到说好的2000，我就很知足了。哎，真是的，一个胃口大的吓人，一个胃口小的可怜，3000块钱就吓蒙了。拿着吧，恐怕这会儿你那个官迷连自个儿养活自己都成问题了。哦，对不起，这钱我真的不能拿。我跟你说啊，我这绝不是可怜你，你自个儿值多少钱不是你自个儿认为的，是我这个总经理决定的。往后啊，能不能长点出息啊？在我看来，连钱都不敢拿的人以后成不了大事。冯总，方主管，收购合同和支票我都带上了，另外我这儿还有一张票据，您先签个字吧。啊，冯总，你们是不是去收购泰国公司啊？对呀、啊，怎么了？啊，大伙儿都很担心。我跟你说啊，以后别跟着他们瞎吵吵，自个儿干好自个儿的本职工作，比什么都强。走了、啊，走。走了、啊，哎。哟，阿姨，叔叔，思琳呢？哎呦，别提了，昨个回来呀，说冯潇把他开除了，大哭了一场，也没吃饭，就没了人影了。昨天晚上一宿没回来呀，今儿个大白天，我们两个转遍了大半个北京城，也没见着人影啊。你说，这要是有个三长两短，这可怎么办呢？这他不是有呼机吗？你们呼他呀？哎呀，我们把巡呼台的小姐都快给呼烦了，这死丫头也没个回音儿。你说你是死是活，你总得让你亲爹亲娘明白吧？阿姨，这冯潇也是，我们家闺女是不对，这玉儿不是把她找回来了吗？你说你冷不丁把她给开除了，你说这出了事儿可怎么办？人家冯潇啊，是抬举她。哼，我呀早看出来了，就咱这闺女压根儿她就没个正形。对不起，叔叔阿姨，你们别着急，其实哎，对了，还有个地方咱们没找。什么地方？我跟你们一块儿去。哎，走，哎，走、走，好好，快点。玲子，悠着点吧你。我早跟你说什么来着，踩活别人弄不好把自己踩活了吧。现如今我说的话应验了。方小玉，你等着，我跟你没完。这是你自个儿找的，跟人家方小玉没关系，到现在你还不明白？连你也向着他说话，怎么跟方小玉没关系了？哼，要不是因为他，小哥能这样对待我吗？他方小玉就是我的敌人，就是我的敌人。玲子，你什么时候才能长大成人懂事儿啊？啊？哼，说说吧，昨晚上一晚上没回是吧？又跟那些哥们儿姐们儿一块混去了啊？
今后怎么着，接茬往下混呢？肖哥这人是倔头，你应该知道，他说出去的话不会往回收的，劝也劝不住。往后，大不了啊，就去挣男人的钱。别人呢？哼，我陈思林也能。林子，你再敢往下说！老板电话。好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少喝点儿，不是哥请不起你，啊？待会儿回来我再跟你说。这丢人现眼的东西，你还往哪儿跑啊你啊！今天害得我跟你妈的腿都跑断了不算，还让玉儿大晚上跟着受累，我真想揍扁了你！哎呀，叔叔，他不能打他呀！你忘了，你上回碰了他一个手指头，他一个星期都没着家了吗？是啊，叔叔，既然找到了，应该高兴才是。你少在这猫哭耗子假慈悲！林子，你说什么你？看我撕烂你的嘴！林子，你错怪你玉儿姐了。阿姨，叔叔，林子。再见。哎，玉儿啊，我走了。玉儿，刚才在店里啊，我已经说过他半天了。慢慢来吧，寿良啊。哪怕林子能有人家小玉一半，我就谢天谢地了。哼，林子。你知道人家玉儿晚上找你来给你送什么来了吗？你可不知道这事儿。你瞧瞧，这是广播学院广告系的教材和报名表。玉儿说了，你肖哥呀，他根本不是想开除你，他只是想吓唬吓唬你，他想送你上学去呢。哼，这不可能。这有啥不可能的？你肖哥托玉儿姐把学费都给你交了，你瞅瞅啊啊，这报名表都给你填好了。这嗨，哎，弄了半天虚惊一场，虚惊一场。既然你们都到我这儿来了，就到店里坐坐，我炒几个小菜。来，算了，坐坐坐，来来来来，你这，哎呀，你说这事儿闹的，请啊，走。我说你倒是走啊！你呀，你说你害得多少人为你操心呢你。
是亲情、友情和爱情，把男人和女人。